士们，大家下午好。好，这不错，有礼物送啊！我为什么带背包？其实我那个 Elsie 本来很担心说我今天不会出席，因为我要赶着去槟城。他就跟 Lydia 说，还要去槟城啊，怎么来？我其实真的这2天时间还蛮赶，因为我们昨天晚上去了一个很棒的重音之夜，到半夜12点多，然后为了要让大家都很开心，我昨晚上赶快上照片，上到2点半才睡觉，早上5点半起床准备小孩送小孩去幼儿，我就去上电台 IFM，Melody FM 是 Melody FM 是前天，然后星期3电台会播，对。然后呢，结果我就这样，我其实蛮担心说自己的精神状态，可是这些看起来应该还 OK 嘛。开玩笑啊！然后我昨天晚上睡前，其实老公就讲，你还不赶快睡觉，明天那么早。就我一定要把照片上网，让我知道 Elsie 跟Michelle，尤其是 Michelle 会很紧张，照片还没出来，我就赶快上的时候，我眼睛已经不能开了。可是当我眼睛半眯的时候，我看到一个很爱的感觉。就是3颗葡萄籽送到我眼前，说吞下吧，对，吞下。当你精神很不好的时候，吞下葡萄籽就对了。那今天早上醒起来，第一件事是赶快吞下吧，再吞3颗。好，那其实我刚刚看了一下我们的参赛者来说，我想我应该是最资深的了。我用 Omni 的产品，我刚刚想了一想，足足11年，因为我的小孩今年11岁。她是9月11岁，然后我呢是在怀孕的时候用的，所以是11年了。那我想，当Lydia跟我说你要不要来参加，你要来分享哦，我想了很久，因为欧米的产品真的是变成我的青春日用品。我说分享哪一个？我就在想分享哪一个，因为看我们家的话，真的是很坚持的，家里的冲凉房就每一间都是洗发水，所以我们一睡醒，可惜还没有出牙膏了哈。我们睡醒的时候，我们洗澡、洗头，我们就是用 Nature， 因为老公很坚持，我老公是营养师，很坚持说我们要用的是健康的，没有那么多化学品的，所以 Nature 就是很好的。我们的那我的头发最后一定会加上 conditioner， 这是一定的。然后后来呢，再来呢，就是我讲说伊娃的话，我那时候怀孕的时候，其实我要感谢Michelle。是Michelle叫我用，其实那时候我很不想用，因为毕竟再好的产品，它还是属于传销。然后我那时候非常排斥，我就跟郑安说，那时候是拿了半年了，然后我没有用，它要过期了。我说，你赶快用啊，你姐叫你买的，你赶快用。然后结果他又想留给我用，你知道我们那时候赚钱真的很少，他想留给我用，很幸运的，我们遇到了郭博士。郭博士是荷尔蒙专家，然后他就不是郭博士谢博士，谢明勋博士，谢明勋博士是荷尔蒙专家，然后他来，老公就问他可以用吗？他说要大量用啊，你老婆要生了，你要赶快大量用，所以回去之后就赶快涂，要过期了赶快涂，所以我们就赶快涂，然后我就那时候只是想把它用完，可是奇迹出现了，因为我怀第1胎的时候，我生了之后。我的第1胎比第2胎大将近2岁，然后我腰酸背痛一直到第2胎。后来呢，我生第2胎的时候，我在赶着，我那时候念幼教，我在赶着作业，整天就生了小孩哦，坐椅子的时候，坐在地上赶作业，裴爷爷就跟我讲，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不睡觉的作业婆，而且你要是腰酸背痛，你不要怪我。可是那时候的状态真的比第1胎好太多了，而且我真的要赶功课，没办法。可是我真的到现在touch wood没有腰酸背痛，真的是没有。然后而且我生完第2胎出去，我想这个可能很多人听到，但是新朋友可以听一下。我生完第2胎出去的时候，我的老师就问我说：“印度人啊，他用英语说你不是那个大肚婆吗？”用英语说 "Aren't you the pregnant lady？" 我说我是。他说你的肚子呢？我生掉了。他说那你的肚子呢？生掉了。我就不明白为什么他不明白。他说可是为什么会那么 flat？ 怎么会那么的 flat？ 那时候我去考试是第40天，我生完小孩的第40天，原来我是穿着我的紧身裤去的。我说是哦，因为我的第1胎我穿了，总共生完小孩之后，我再穿3个月的大肚裙。然后我就马上第一时间跑到Michelle，大姐，它真的有效哎，它真的有效。
非常开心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第二个就是，这个是伊娃，然后我自己本身体验到。那第二个是阿垮，其实我以前是B 型肝炎没有抗体，我没有办法，我真的要全部分享我们就是生活日用品。我的阿垮的话，我是没有 B 型肝炎抗体，医生一直叫我打针，不然就不要怀孕。然后我们一直没有听话，然后一直没有去打针。后来我再去检查的时候，医生就问我说：“你去哪里打针？”我没有打针。他说：“你不要紧的，你没有给我打也没有关系，但是你告诉我你什么时候打的针。”我说：“我真的没有打针。”那你的抗体怎么会那么高呢？但是我真的很惊讶，我非常开心。因为我是超爱吃稀罕的人呐、所以 B 型肝炎是很危险的哦。这个是，然后呢，再来是我是主持人，我常常需要讲话，我想要到处需要到处去学会讲座，喉咙痛是我最大的致命伤。其实我在中学教书的时候，我在教书曾经试过，校长给我放假一个礼拜，原因是因为我已经是本来孩子是这样子上课的，我已经叫他们全部坐在我前面，然后叫班长坐我旁边，我讲一句，班长讲一句，班讲一句，班长讲一句，真的是完全没有声音。这个事情一直发生，一直发生，一直到8、9年前我认识阿垮之后，阿垮在我的包包里面是随时携带的。像我出门，我的旅行包后来比以前，我以前旅行包很简单，像这个我是明天只要出门1天哈，所以只有1个晚上，他不肯出来。你看，这是我的出门3宝，我就是这样子来。然后每一次，刚刚可能坐后面的人也有看到我，我就这样喝一口。我说完话，我就这样喝一口。我只要聊天1个晚上，我也要喝了，因为我的喉咙很容易伤。唱卡拉 OK 马上就要喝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很棒，而且它是天然的抗生素。我咳嗽感冒，我们全家人已经从2007年到现在没有吃过西药，没有看过医生的记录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很好，葡萄籽我刚刚也讲了嘛哈，葡萄籽也很棒。然后再来是元气波哈。很多时候我们觉得，因为其实真的我没有很大的病痛，但是日用品、保健品是不是等你有病痛才用的？我本来就没有很肥 ，OK， 但是阿垮它可以更加的帮助我的褐色脂肪的增长，然后来燃烧白色脂肪。我今年45岁耶，我这件裙子我越讲越乱。我这件裙子是我去台湾念书的时候我妈给我做的。我去台湾念书的时候是20岁。所以我还是很相信今天。如果说那天你们有看到我的 FB， 我最近去台湾都是短裙短裤，然后我去泡温泉，那个阿嬷讲，哈，你的小孩在隔壁哦，你今天这样高颜哦，小朋友就结婚。我说没有，我已经45岁了，所以我觉得这东西都要常用。那我以前去旅行回来，脸都是一定脱皮。一定干，一定怎样的？米笑看过，很可怕。我去尼泊尔回来，像老太婆一样回来。然后，可是现在你看，我在台湾晒了3个礼拜，而且都在海岛，我在澎湖，我在马祖，我们在高雄，晒得要命。可是回来，我跟我老公讲，天哪，我也太漂亮了吧。OK。所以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到这个部分。那元气波的护膝，你真的要带着，因为我是年轻的时候是运动健将，到现在我都一直在运动。所以比那局我每天早上去登山、去跑步，我都一定吃当成一个健康早餐。然后呢，护膝我是都有带着去运动。那很多人觉得为什么你的脚没有问题，为什么要带？其实我的运动伤害都是从年轻开始的，所以大家不要等到有伤害才来带。趁现在打球都要带，走路都要带，谢谢。